美国说呢，他一般是选择晚上去轰炸胡塞武装的军事设施，就是要减少平民的伤亡。对于美国和英国量身定制的这番好意，为何胡塞武装不领情呢？纵横观世界，冷暖看中国。这段时间以来，美国和西方媒体一直在向胡塞武装释放一个信息：我打你是迫不得已的选择，我只袭击你后方的军事设施，已经是仁至义尽的考虑。只要你们不再袭击红海的商船，大家就相安无事了。胡塞武装对这个信息的回应简单粗暴，就是一个成语：充耳不闻。美国于是又升级了对胡塞武装的恐吓，把胡塞武装列为特别指定的全球恐怖组织，同时又留下活口，说呢这个认定是30天以后才生效，只要这段时间胡塞武装不再继续袭击商船，这个认定还是可以松动的。胡塞武装的回应是该干嘛干嘛，该打谁照样打谁。胡塞武装现在针对商船的袭击行为已经从红海扩大到了亚丁湾，已经从专门针对以色列相关的船只扩大到了美国和英国都相关的船只。这么打下来，其实相关方面损失还是很大的。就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来说，凡是和以色列相关的船只，如果他们的商船要经过红海地区的话，保险公司提高了保费，提高到什么程度呢？就是原来价格的12到15倍。而且呢，再保险公司也明确说了，凡是和以色列相关的资产，他们在新的保险合约当中就不再保了。所以呢，胡塞武装的这种袭击行为时间拖得越长，对于美国、英国和以色列的打击力度就越大。面对胡塞武装越来越挑衅性的行为，美国和英国选择的还是息事宁人。他们一直试图向胡塞武装释放以下的信息：第一，美国和英国它只需要海上的航行自由。其实各方都知道，这个所谓的海上航行自由就是美国和英国长期以来海上霸权的基础。第二呢，美国方面说，我是用外科手术式的轰炸，针对的是胡塞武装的后方军事装备和仓库，不针对胡塞武装的领导人。第三方面，美国说呢，他一般是选择晚上去轰炸胡塞武装的军事设施，就是要减少平民的伤亡。对于美国和英国量身定制的这番好意，为何胡塞武装不领情呢？也有3方面的原因。第一呢，胡塞武装是典型的拖鞋军，它没有什么可失去的。再看看胡塞武装是怎么发展起来的，就是靠打仗发展起来的。2014年，沙特是领导阿联酋等国家组成的联军，用同样的美式装备和胡塞武装打了很多年，最后呢，胡塞武装是越战越强。举一个例子，2014年沙特刚刚打击胡塞武装的时候，胡塞武装的火箭炮的射程只有20英里，到了2016年，胡塞武装就有了射程达到600英里的火箭。现在呢，胡塞武装是有35000个打了10年的战士，他们能够自己组装无人机，能够现场组装可以打到1000公里左右的导弹，虽然这些导弹准度不是很高。第二，胡塞武装在也门这片土地上是靠什么凝聚的呢？靠的就是反对以色列，反对美国，靠的是高举支持巴勒斯坦的大旗。所以对于胡塞武装来说，以色列对哈马斯的战争，以色列在加沙地带屠杀平民，就是他们继续作战的最好理由。如果前面2个理由成立的话，那第3方面就很好判断了，就是胡塞武装要等着美军亲自下场。现在美国已经在海上开始进行相关的封锁行动，杜绝伊朗的各种武器装备和零部件运到胡塞武装手上。这步就有2个美国海军特种部队的成员已经是在汪洋大海当中失踪了。如果美军派特种部队去袭击胡塞武装的后方基地，那这个地方很可能就会成为第2个阿富汗。咱们再看看美国对胡塞武装的这场外科手术式的打击，各方是怎么反应的。第一个反应，沙特和阿联酋就是非常的乐于隔岸观火。他说呢，我们几年前打胡塞武装的时候，你不让我们打，还向我们限制武器的供应，这就是典型的养虎遗患。第2种反应是阿曼和卡塔尔，他说呢，美国最好是不要再打胡塞武装了，因为这伙人你越打他，他越嘚瑟，越打他，他越强大。第3就是伊朗非常高兴，因为呢有代理人和美军直接作战，伊朗就可以从后边来观察和运作，
也可以处理自己的相关事务，比如说他最近是轰炸了周围一些国家他们认定的叛乱分子的据点。伊朗总统还给胡塞武装的领导人打了电话，表示慰问和支持，言下之意你就继续跟美国人干吧。所以呢，从这个意义上看，各方都收到了美国发出来的信息，胡塞武装收到的信息尤其准确。以上就是本期内容，下一期再会。